新名：本站非语网 https://fiatohistory.blogspot.com/。自网路收集整理之书籍、文章、影音仅供预览交流学习研究，其书籍、文章、影音、情节内容、评论属其个人行为，与本网站无关。版权归原作者和出版社所有，请在下载24小时内删除，不得用作商业用途。如果你喜欢其作品，请支持订阅购买正版。谢谢。03两河流域的英雄传说。三至一亚述兴衰记，亚述人原来是一支游牧民族，西元前3000年代末开始形成国家。在两河流域不断的军事冲突中，亚述人养成了勇猛善战的习性。到西元前13世纪，亚述人不断融合其他民族，吞并邻近城邦，发展成为西亚四强之一。在国王提格拉特帕拉沙尔一世时期，亚述血洗了东北部边境的一些部族，横跨叙利亚，直达地中海东岸，而后又挥师南下，征服了巴比伦。亚述盛极一时，但是在其他部族的打击下，不久就陷于分裂。西元前10世纪，亚述重新崛起。在国王提格拉特帕拉沙尔三世领导下，进行了改革。不再屠杀被征服地的普通居民，而是设立行政区，派行政长官进行统治，加强中央集权。军事上改变了过去军事贵族把持兵权的状况，实行募兵制，建立了国王直接控制的常备军。又把军队分成专门的战车兵、骑兵、重装步兵、轻装步兵、攻城兵、重兵、工兵等兵种。这在世界军事史上具有划时代的意义。亚述人为适应攻城的需要，设计了投石机和冲城器。兵种的划分和装备的改进，极大地提高了亚述军队的战斗力。从此，亚述军队在西亚地区所向披靡。西元前8世纪，亚述相继占领了小亚细亚半岛和其他地区，于西元前732年包围了大马士革。大马士革是叙利亚首都，也是通往北非和西亚的门户，易守难攻。亚述军队用了整整1年时间，也没攻进大马士革。这时，亚述工匠新研制的投石机和攻城器发挥了他们的威力。投石机是一个巨大的木框，装置一种特制的转盘，转盘上放着巨大的石块。士兵把绳子缠绕在转盘上，利用惯性把石头射到城中。这一天，亚述国王亲自指挥大军兵临城下。士兵们拉动绳索，巨大的石块像雨点一样落在城头上。可怜的大马士革士兵做梦也想不到亚述人能把石头抛上来，很多人还没明白是怎么回事就倒在血泊里。其余的人也被吓破了胆，四散奔逃。亚述王又命令士兵用尖头的攻城器猛撞大马士革的城墙。巨大的铜锤猛烈地撞击城墙，顿时尘土飞扬，地动山摇，城墙轰然倒塌。疯狂的亚述人像潮水一般冲进城中，但大马士革人没有屈服，他们与敌军展开了惨烈的巷战。亚述人每前进一步都要付出血的代价。战斗持续了7天7夜，亚述人终于占领了大马士革。亚述士兵进入大马士革后，烧杀抢掠，残暴至极。浑身是伤的叙利亚国王也被斩首。一场血腥屠杀后，大马士革城内死尸堆积如山，仅城北门一处被斩下的人头就堆成一座小山丘。
耀武扬威的亚述人将叙利亚的金银财宝一车一车运回了亚述，只留下一座如地狱般的空城。葵血洗大马士革的余威，亚述国王继续他的扩张。亚述人凭藉着自己的聪明智慧与凶狠残暴的手段，在战场上节节胜利。亚述人在过河时，把充了气的皮囊排在河面上，一座浮桥便架了起来。另外，亚述人对战败国示意陵墓报复，令许多国家不寒而栗，不战自败。据记载，亚述王曾让不肯俯首称臣的战败国的国王换乘自己的坐车巡城一周，还把战败国的贵族囚在木笼中沿街示众。西元前729年，亚述吞并了整个巴比伦；西元前671年，占领埃及；西元前639年，攻占伊朗高原。至此，亚述控制了包括两个文明古国在内的广大地区，建立了强大的亚述帝国。建立在对外疯狂掠夺、对内残酷剥削奴隶劳工基础上的军事强国，毕竟难以长久。不到100年，被征服地区的人民纷纷反抗，陆续脱离亚述的控制，建立独立的国家。亚述帝国日渐衰落。西元前612年，新兴的巴比伦王国与米提亚王国联军攻陷了亚述首都尼尼微。不久，亚述帝国终于覆灭了。三至二波斯王国基业的壮大者居鲁士波斯位于伊朗高原西南部，由几个部落组成，曾臣服于北部的米提亚王国。波斯本来分为东西两部分，后来冈比斯统一了波斯，但仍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国。但冈比斯的儿子居鲁士很快使波斯强大起来，建立了强大的波斯帝国。关于居鲁士的出生和成长，还有一个动人的传说。据说，米提亚国王亚斯提亚格斯有个女儿叫曼丹尼，他梦见此女身上发出一股洪水，淹没了他的都城，泛滥整个亚洲。他害怕曼丹尼嫁给本国贵族会危及自己的皇位，于是把她嫁给属邦波斯首领冈比斯。后来，国王又梦见曼丹尼身上长出一根青藤，荫蔽了整个亚洲。他更害怕了，于是将女儿召回都城。这时，曼丹尼已经怀孕，不久生下儿子，就是居鲁士。亚斯提亚格斯帕居鲁士长大后取代他统治亚洲，命令近臣哈尔帕波斯将婴儿带回家中偷偷杀死。哈尔帕波斯看着可爱的婴儿，怎么也不忍心下手，愁得唉声叹气。恰好国王牧人的妻子生下了一个死婴，哈尔帕波斯用死婴假冒居鲁士向国王复命。居鲁士在牧人的抚养下长大了。他十岁时与村中的儿童做游戏，被选为国王。他举止威严，一板一眼，真像国王一样。正赶上亚斯提亚格斯巡游，他一眼就认出居鲁士是自己的外孙。好在僧侣劝他，居鲁士已在游戏中做了国王，就不会第二次做国王了。亚斯提亚格斯这才放了心，把居鲁士放回了波斯。可是米提亚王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居鲁士率领波斯人打败了米提亚军队，亚斯提亚格斯也成了外孙的俘虏，被迫向波斯臣服。这时西部的吕底亚趁米提亚失败之机向东扩张领土。西元前547年，吕底亚王克洛伊索斯率军渡过哈利斯河，与居鲁士接战。居鲁士指挥大军势如破竹，直攻到吕底亚都城之下。吕底亚二
精锐骑兵布阵，挡住了波斯军的攻势。居鲁士想出妙计，他让载重的骆驼排在前面，向敌军进攻。吕底亚的战马可没见过这样的庞然大物，惊吓得不敢向前。波斯军乘势攻进城中，吕底亚并入了波斯版图。居鲁士随后采取分化和征服的政策，使小亚细亚沿海的希腊城邦臣服，并将该地区划分为迪斯省和滨海省。拥有优越地理位置和繁荣经济的希腊城邦，给波斯帝国的扩张提供了强大的支援。居鲁士转移向中亚进军，一直打到今天石尔河畔。东西两面安定后，居鲁士又开始征服巴比伦的计划。此时的巴比伦王波尼德虽然也感到了危机，但他不是积极组织军队防御，而是把命运交给了神灵。他崇拜月神，为之修建庙宇，加重征税，引起了全国的不满。他把其他城邦的神像搬到巴比伦，认为没了神的保护，各城邦只有永远向他臣服，却没想到践踏了当地的宗教，百姓和僧侣都记恨他。西元前539年，居鲁士进军巴比伦，包围了巴比伦城。波尼德还认为巴比伦城高墙厚，又有护城河环绕，是攻不破的城池。但波斯人乘黑夜挖出一条水渠，把护城河水引到别处，然后又买通城内不满波尼德的贵族和僧侣打开城门，兵不血刃占领了巴比伦城。居鲁士与别的征服者不同，他总是善待被征服地的民族。吕底亚国王克洛伊索斯和巴比伦王波尼德都没有被杀害，他尊重被征服地的风俗和宗教。在巴比伦，他依巴比伦的旧例，在新年节握马刀黑神像的手，表示他是巴比伦正统的新王，并把波尼德掠到巴比伦各城邦的神像送还原地。居鲁士还释放了被奴役50多年的巴比伦之囚，让这些犹太人带着宗教祭器返回巴勒斯坦。居鲁士采取的一系列措施，赢得了各地城邦的好感，提高了威望。原来神属巴比伦的各邦都向他臣服，就连腓尼基人的战船也听他调遣，真是不战而屈人之兵。居鲁士也被尊为世界之王、正统的王、四方之王。居鲁士的文字武功壮大了波斯帝国的基础，但这位远见卓识的帝王没能走得更远。西元前529年，居鲁士率军进攻东北游牧民族马萨格泰人，他先用计伏击了马萨格泰人，迫使女王之子自杀，但随后被女王骄兵之计迷惑，率军深入险地，被马萨格泰人重重包围，居鲁士也战败身死。传说马萨格泰君王割下居鲁士的头，放入盛满鲜血的格囊，愤愤地说：你是血，就让你喝饱血。后来居鲁士的尸体被运回波斯，葬在一座宏大豪华的陵墓里。居鲁士的儿子冈比斯继承了父亲未竟的事业，于西元前525年灭亡了埃及。波斯成为横跨亚、欧、非三大洲的大帝国。三至三用智慧与苦难作斗争的犹太民族对第二次世界大战稍有了解的人都知道，法西斯头子希特勒在二战期间疯狂地屠杀犹太人。这段血腥的历史不仅给犹太民族带来了深重的灾难和难以愈合的创伤，而且让全人类蒙受了耻辱。但细心的读者会发现，从犹太民族形成起，他们就一直用智慧与苦难作斗争，
并最终确立了在世界民族史上的地位。今天，犹太民族以其出色的经营能力和艰苦奋斗精神，不仅实现了在祖居之地复国的梦想，而且被誉为最聪明的民族。犹太人古称希伯来人，原先是美索不达米亚平原的游牧民族。西元前二十一世纪中期，希伯来人进入巴勒斯坦地区，与在此定居的迦南人发生了激烈的冲突。虽然经济和文化方面落后于对手，但希伯来人英勇善战，吃苦耐劳，终于征服了迦南人。在长期冲突中，希伯来人也开始接受并习惯于定居的农耕生活。不过希伯来人也分化成两大部落，住在死海以西山区南部的清犹太部落，住在北方的清以色列部落。到西元前二十一世纪末，南北两部落开始形成国家。两部落的矛盾冲突削弱了民族力量，为以后的苦难埋下了祸根。大约西元前十六世纪末，古埃及军队征服了巴勒斯坦地区。按古埃及惯例，把当地的犹太人迁徙到尼罗河流域，罚做国王和祭司、贵族的奴隶。犹太人开始了第一次苦难的历程。在埃及，犹太人生活在社会最底层。他们被迫从事最繁重的体力劳动，为法老建金字塔，在祭司的监督下修建神庙，从遥远的地方运来巨大的石料。在忍受奴隶主鞭打的同时，还要与酷暑和饥饿作斗争。稍不如意，还可能被奴隶主转卖甚至杀戮。但犹太人一直没有忘记他们的故乡，秘密保持联系，准备返回巴勒斯坦。四千多年过去了，犹太人的梦想一直没有实现，但他们回归故土的愿望更加强烈了。在首领摩西的组织策划下，犹太人相互联络，开始了艰难的回归之旅。首领摩西的出生还有一段曲折的经历。在摩西未出生之前，埃及国王下了一道命令，希伯来人如果生下男孩，一律处死。因为当时在埃及受奴役的希伯来人已多达百万。他们虽然干着最苦最累最危险的工作，但他们的吃苦耐劳、团结向上、坚忍顽强的精神与不断壮大的人口，让埃及国王感到了潜在的威胁，因此他颁布了这样一道灭绝人性的法令。摩西刚出生时无恙受美，母亲不忍心杀死他，便偷偷做了一个不透风不渗水的摇篮，把他藏在河边的芦苇丛中。三个月后，埃及公主在河边无意中发现了他，便把他带回去抚养成人。摩西成年后，民族生存危机与回归感让他下定决心要离开埃及。出于礼貌，摩西与哥哥去觐见国王拉美西斯二世，提出了回乡要求。岂料拉美西斯二世气呼呼地喊道：好，你们把几十年来喝到肚里的尼罗河水全吐出来，什么时候吐尽了，什么时候放你们回去。没了，拉美西斯二世还恶狠狠地说：不出几十年，你们希伯来人就会绝种的。回去，做梦吧。来人，把这两个希伯来狗乱棍打出去。愤怒的摩西立志要带族人返回故乡。他趁拉美西斯二世娶克提公主的大喜日子，利用埃及人放松警惕的时机，带领六十万男子、六十万女子，悄悄踏上了回归之路。为抗击埃及的追兵，摩西把青壮年男子编成军队，保护部落的前进。很多人在骄阳直敲下倒闭在路上，
还有一些人因病饿，再也不能回到故乡，但犹太人没有放弃。传说当摩西带领大家走到红海边时，前面大海拦路，后面追兵杀声震天，犹太人陷入绝地，只有向上帝祈祷。这时奇迹出现了，海水向两边退去，出现了一条大路，摩西立即带人从海中穿过。埃及的追兵也进入海中，却被海水无情地吞没了。据圣经上的记载，摩西在西奈山上宿营时，有一天突然失踪了。族人说看见他带着两块毛石出去了。这天下午，乌云蔽日，电闪雷鸣，西奈山笼罩在暴风雨将要袭来的黑暗与恐怖中。这时摩西回来了，人们看到那两块毛石上竟刻着上帝耶和华在雷电中昭示犹太人的话。从此耶和华成了犹太人唯一信奉的神。摩西向族人宣布了耶和华要人们遵守的十条戒律，即着名的摩西十戒。经过长途跋涉，他们穿越沙漠，渡过大河，翻过雪山，终于看见了故乡。辛苦过度的摩西遥望故乡，心潮澎湃，可是他来不及踏上乡土便轰然倒了下去。犹太人回到巴勒斯坦，开始了民族复兴，分别建立了以色列国和犹太国。西元前十一世纪，大卫王统一了各部落，建立了以耶路撒冷为首都的以色列犹太王国。大卫的儿子所罗门是一个富有智慧和开拓精神的君主，他对内加强统治，对外与邻国开展广泛的贸易，以色列犹太王国达到了全盛时期。所罗门大兴土木，在耶路撒冷的石安山上建造了金碧辉煌的耶和华神殿。耶路撒冷成为世界性的经济、贸易和宗教中心，表面的繁荣不能掩盖内部深刻的危机。王国南北对抗的局面没有根本解决，建造神殿、宫殿和城堡也耗费了大量财力，使国力削弱。所罗门死后，北方人耶罗波安攻陷耶路撒冷，国家再次分裂。南方称犹太，北方称以色列。西元前586年，巴比伦国王尼布甲尼撒攻陷耶路撒冷，拆毁城墙，焚烧庙宇、王宫，把大批犹太人掳至巴比伦，大部分被罚做奴隶，历史上称为巴比伦之囚。好在尼布甲尼撒还有一些仁慈，他允许犹太人自建房屋，保存了自己的宗教和语言。直到50多年后，居鲁士征服了巴比伦，下令释放所有的犹太人，犹太人才得以重回耶路撒冷。犹太人居住的巴勒斯坦地区由于处于亚非欧三岔路口，历来是兵家必争之地。在以后的历史中，犹太人又经历了许多苦难，但凭借他们的智慧和坚忍，顽强地生存下来。但直到今天，他们和近邻巴勒斯坦民族仍然处于战争的阴影下。全世界人民都希望中东地区尽快实现和平，两个民族友好、和睦，共同发展和走向繁荣。以电邮发送这个 blog this 分享至 Twitter， 分享至 Facebook。